淡泊以明志，宁静以致远啊！我在这里不是想要吟诗，而是要请出下面出场的这位古典美女宁静。哇，她穿的怎么这么现代呢？最近呢，她和渊泰、傅大龙等人主演的历史剧《大秦帝国之纵横》马上就要开播了。要说这一回，她对戏里的这几位搭档，那可真是赞赏有加。我是那个演艺圈里面女演员里面比较属于松手那一伙儿的，工价比较大，活儿比较大，你懂吗？因为我不了解大龙嘛，我后来他来了以后，发现哇，这个才是男人，历史男人中的男人。宁静的一番夸赞使得傅大龙连摇双手，大喊受不住。而此次在电视剧《大秦帝国之纵横》中，宁静扮演宣太后米八子。细细想来，从《大汉天子二》中贤淑大度的卫子夫，到《乱世英雄吕不韦》中哀怨妖艳的赵姬，再到《孝庄秘史》中智慧高贵的孝庄，这回已是宁静第四次接演太后角色。或许正因如此，她就获封了一个雅号——太后专业户。那您承认自己现在是太后专业户？我不承认。我为什么要承认呢？你知道吧，我们就是容易被定上标签嘛，就是因为你演一次就觉得哎不错啊，然后再让他演一次，最后就变成什么专业户，好难听哦。发布会当天，在众多主演当中，宁静应算是最吸引大众眼球的。一袭黑白露背连衣裙，外加一双近十厘米的高跟凉鞋，使得宁静气场十足，格外显眼。这身服装好霸气啊！真的吗？真的。为什么呢？和您气质特别特别像。好吧。你流什么口水啊？你说就说啊你。哦，你知道吗？衣服是这样子的，看谁穿了。对，我经常穿30块钱一件的衣服，能不能看出来？对。哎呦，他穿什么衣服，你看都很惊艳。是，女人的性感不仅仅是外形。他的性感在于心里，明白。对的呀，哇！日常生活中，宁静除了爱卖萌耍宝，还有一个特殊的爱好，那就是逛街。装扮成这样，总能逛一次好奇已久的洞批了吧？特别希望去洞批买衣服，是吗？我特别想去，因为老早以前我去过跟洞批有点像的另外的市场，我就是会去买些头花，因为他们帮我买过来几个头花，我很喜欢。然后我就说，哎，我要去，结果最后也没有太买成，因为一去那家老板就，哎，你是宁静吗？然后我说不要讲，哎，这个是宁静，然后就没有买成。